师叔，真过武当的脸，我不许走！宋青书，你这个淫贼！莫生谷，宋青书欺负贵派弟子，莫生谷在此报以12万分的歉意。用着你来道歉？他坏我门派弟子的贞洁，拿命来偿！我没有啊！我喝醉了，我醉得一塌糊涂，发生什么事我都不记得了。哼，你看孔师妹，再看你这德行，事实摆在眼前，容不得你狡辩。不许走！你好呀！丁姑娘，宋青书败坏门风，我莫生谷一定会给你一个交代。哎，小二啊，刚才有没有看到一个小伙子从这儿跑出去啊？啊，他往南边去了，一边跑还一边穿衣服呢。我是武当莫生谷。客官，您这是？我要你带话回武当山。行，大爷请说话。门户有变，急需清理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青书，七师叔，我没有。眼见为实，你不需要跟我解释。走，跟我回武当。不，我现在是百口莫辩了，有理也说不清了。回去爹一定会打死我的。你今天不走也不行，我不能回武当，我真的不能回去。七师叔，请您放过我吧。不行。七师叔，侄儿求您了。你败坏门风，丢我们武当的脸，我放了你，如何跟峨眉交代？武当派以后有什么脸面面对武林同道？我不要回去，我不要回去！哭哭啼啼像什么样子？站起来，像个男子汉！七师叔，不要再求我了，走！你干什么你？我说不回去就是不回去，这还由不得你！你还敢还手？七师叔，你不要逼我！我就不信带不走你！你不要逼我！你个傻人！七师叔。为什么要杀我七师叔？莫七侠不是我杀的，他背后中的是你武当派的震天铁掌，致命的一剑是你宋青书的兵器。所以我说，莫七侠不是我杀的，是你宋青书。你染指峨眉弟子，有丁敏君为证；莫生谷为青敏门户追杀你，有客栈店家目睹。你怕门规责罚，以下犯上杀师叔，是我亲眼所见。我说青书兄弟，你一身罪孽，恐怕跳进黄河都洗不清了。怎么办？我该怎么办？你也不需要害怕，兄弟一场，现在只有我这个做大哥的能够保住你。在场的只有你我他，死人是不会说话的。你可以否认一切，至于我嘛，只要你答应，从今往后听命于我，我陈友谅当天立誓，绝不泄露此事。是你，从头到尾都是你在设计我。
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已经没有选择了，要么跟着我，要么回武当领罪。当然，你也可以逃亡，但我相信那种日子绝不好过。再说，要是周芷若知道……不要说了，好死不如赖活着。在没找到周芷若之前，就这么冤枉的离开人世间，你不会觉得可惜吗？待会儿人一多，这事情就搞不定了。我听你的，我听你的。哼！来，过来，快点来，快点把尸体处理掉。是，长老，走，抬起来，来，走。兄弟，你跟着我，我不敢保证你能吃香的喝辣的，但做大哥的跟你承诺，周芷若，我一定帮你弄到手。义父，到了。我名叫凤阳分坛，进去吧。啊。我君，怎么了？凤阳分坛出事了！长老，住手！常大哥。大胆，竟敢对教主动刀！参见张教主。常大哥，不知者不罪啊！发生了什么事？如果我没看错的话，这位应该是我明教4大法王之一的金毛狮王谢法王吧？眼力非常好，叫什么？常遇春参见法王。参见法王。丐帮自万安寺后，6大门派元气大伤，丐帮趁机窜起，专与我明教作对。又是丐帮，一提起丐帮我就生气，尤其是那个叫陈友谅的，最可恶，竟然打我屠龙刀的主意。这丐帮号称是第1大帮，昔日帮主洪七公为人行侠仗义，这不管白道黑道，对他都是非常敬佩。后来就传到现任帮主金营长狮火龙的手中，不过其人倒是极为神秘。啊，对了，义父，你行走江湖的时候可听过其人？狮火龙很少在江湖上露面，武林中人也没见过他的真正面目。其实我也不知他是何等人物。这丐帮行事已经违背了创帮宗旨，难道丐帮所托非人，变质了？哼，有教主和狮王在，这下我们明教可以好好出口恶气了。不可，你难道忘了？我再三指示弟兄别跟武林同道结怨，难道任由丐帮骑到我们头上？哎，等我弄清事情的始末再做决定吧。对了，怎么没见到朱坛主啊？丐帮袭击分坛的时候绑走了坛主。2件事：第一，我暂住分坛；第二，立刻查到丐帮总舵所在。是。来，好香啊！这个鸡肉可真香啊！看到法王开心啊，属下就开心了。常大哥，你别客气了。啊，好的，来，我敬教主。啊，好啊，还有法王一杯，来。哎，真是可怜呐！我这么多年了，漂流海外，直至今日才尝到酒的味道啊，真是畅快啊，好极了！来，义父，喝得快，醉得也快啊！哎，好久没尝过酒的味道了，一醉又何妨呢？哎，我这儿媳妇呢？她去哪儿了？芷若她身体不舒服，我让她先休息了。啊，她病了吗？啊，她没有生病，只是从灵蛇岛过来，一路舟车劳碌，难免疲困。那我们快吃，
吃完饭你去陪他。义父，来，多吃点肉。没错，我完全按照口诀练，怎么会觉得丹田之处有股气散不开呢？会不会是我为求速成而有所影响？不管它了，我若不尽快练成九阴白骨爪和摧心掌，我这个掌门恐难令同门师姐妹心服。你取得兵法之后，慎重选择一个心地仁善、赤诚为国的志士，将兵书传授于他，要他立誓驱除胡虏。张无忌是最佳人选，可是这兵法我不能给他。莫说师父遗言不准我与他有任何瓜葛，就是这五木遗书出处，我也难以交代。怎么没想到他？宋青书对我痴迷，我可以完完全全的掌控他。就是宋青书。芷若，我好想你，芷若。青书，青书，哼，又喝醉了。长老，帮主召开丐帮大会，我入帮半年多，一直无缘见帮主。这次，你来照顾一下这个酒鬼，我去办件事。是，长老。芷若。有亮，师傅，你做得很好。师傅指的是宋青书，师傅都知道了。宋青书是个可以利用来消灭武当的对象。弟子也是有这样的打算，才设计的。我找你是要告诉你，张无忌自灵蛇岛归来，目前落脚凤阳分坛。凤阳分坛，弟子为了制造丐帮和明教的冲突，前几天才带人去了凤阳分坛，抓住了坛主朱元璋。我找你是为了另外一件事，对付张无忌。弟子多话。金毛狮王谢逊和峨眉派掌门人周芷若也在凤阳分坛。我要你办的事是擒住他们二人。师傅要我去灵蛇岛夺屠龙刀的时候，就与谢逊交过手。弟子的武功实在是差得太远，弟子担心会误了师傅的大事。你放开手脚去做吧，必要的时候我会帮助你。是，弟
弟子尽力而为。目前最重要的是丐帮大会，亦不可有任何漏失。弟子知道。启禀教主，有丐帮的消息了。午夜时分，东郊苏园召开丐帮大会。苏园，一处废弃的庄园。午夜，你陪我走一趟。来，无忌，义父还好吧？义父好久没喝酒了，不胜酒力，这恐怕一醉要好几天了。听常大哥说你要去苏园，我正要跟你说这件事呢，义父要麻烦你照顾了。我知道你关心朱元璋，去了丐帮，你可要小心呢。那我走了。帮主到！落下弟子参见帮主。起来吧，起来，起来啊！本帮主向来在莲花山中静养，长久不涉足江湖，因知我丐帮被武林同道瞧不起，今天佑我帮，趁六大门派养伤之际，正是我丐帮扬眉吐气之时啊，所以非得亲自主事不可啊！八代长老陈友谅有事禀报。他刚加入本帮不到半年时间。啊，难怪本帮主我不认识你，原来才入帮半年呢。陈长老有什么事儿，请说吧。宋师哥怎么会和丐帮混在一起？这位宋青书宋少侠是武当派宋远桥的公子，日后武当派的掌门非他莫属。兄弟有幸和宋少侠义结金兰，请帮主恩准，许他投效本帮，以他日后的身份地位，一定能为本帮建立大功。陈大哥，这个似乎不……这个甚好，宋青书投入本帮，可占据六代弟子之位，归八代长老陈友谅统帅。但你既入本帮，便要服从本帮的帮规，为本帮出力，有功者赏，有过者罚呀！啊！还不谢帮主？多谢帮主，授予弟子宋青书六代弟子之位。啊，宋兄弟啊，你既入本帮，便要服从本帮的规定。日后你虽然做到武当派的掌门，也得遵从本帮的号令，这个你知道吗？啊？是。宋师兄怎么会投靠丐帮呢？启禀帮主，弟子还有一事禀报。说。弟子擒得明教教中一名重要人物，此人和本帮大业颇有关系，请帮主发落。谁呀？带人。是。走，走。此人是谁？他叫朱元璋，近年连败援兵，大建威名。手下大将徐达、常遇琛等人都是明教中的厉害人物。我们以朱元璋为人质，不愁张无忌不听命于本帮。做梦！我教教主何等英雄豪杰，岂能受你们这帮无耻之徒的要挟？你丐帮妄想和我明教相争，太自不量力了！你身为丐帮阶下囚，还敢口出狂言，跪下！
跪下！跪下！我呸！你敢拖我？来人！大胆狂徒，你不要命了！既然落在你们手中，我就没想活着走。来人！石火龙身为丐帮帮主，竟然避不开朱坛主的口水，这太不合情理了。再说，受了这种侮辱之后，脸上不现愤怒之色，反而显得有些惊慌失措。杀了他！杀了他！张无忌在此，谁敢动我明教中人？明教教主。我怎么看你都不像明教教主，你到底是谁？我就是明教教主张无忌，赶快把我手下兄弟给放了，有什么事就冲我本人来。赵姑娘，别人不认识你，我宋青书难道不认识你吗？装不下去了，宝儿。启禀帮主，这女子是汝阳王的女儿，汉名赵敏，她诡计多端，手下高手甚多，须得防备。拿下他！陈坤，高代陈坤，拿命来！杀你！陈坤，义父，杀你！义父，你怎么了？陈坤，杀你！我是芷若，我是芷若啊！杀你！杀你！杀你！不要怪我。谁？谢逊徒儿，你看不见我？怎么？见了师傅，你倒开不了口了？为了找我，你把江湖闹得是血雨腥风啊！有数不清的人冤死在你的手中，你找我找得好苦啊！算算有20年了吧？哈，现在我就在你的面前等着你来报仇呢。我收你做徒弟的时候就说过，你这个人呐，个性冲动暴躁，像你这样压抑自己，当心逆血攻心，反而伤了自己哦。哦，我错了，你这叫欺伤拳，伤人先伤己，是吧？陈坤，看拳！哎，这欺伤拳真不怎么地呀。谢逊徒儿，你的武功越来越退步了。为师我不想跟你多耗费时间了。你没有了屠龙刀，就像老虎没了牙一样。骂吧，压抑了20多年的恨，总该骂几句不堪入耳的话吧？我听着。陈坤，我要跟你拼命！我还不想呢。告诉你，我隐身少林就是要习得对付你欺伤拳的功法。倒！
过他。不用这样。宋兄弟，认识那个人？他就是张无忌。他就是明教教主张无忌。张大教主，张无忌，你干嘛？我怎么叫你的？你干嘛那么凶啊？到底我哪里做错了？好，我就跟你明说，你要到那倚天剑和屠龙刀，我不怪你；你叫我泡在荒岛，我也不怪你。可是我表妹殷离重伤未愈，你竟狠心对她下毒手，你这种女人，比蛇蝎还毒！你说我到了倚天剑和屠龙刀，有谁看到啊？谁看到我对殷姑娘下手啊？你叫她出来跟我对峙吗？好，你要对峙，我叫你去阴间跟她对峙。我说过，我见到你，我要拿你给她偿命，替我表妹报仇。没见到她，我心里对她充满了恨意。可是，当我可以取她性命的时候，我却又下不了手。我没用，我真的没用。你说珠儿死了，是真的吗？这种事何须造假？他身中一刀一剑，难道还活得成吗？一刀一剑，是倚天剑和屠龙刀。你承认了？是谁说我杀了珠儿？是周姑娘，是不是？只有不会在背后说人家坏话，他没有亲眼所见，他不会无中生有，诬陷于你呀！在这荒岛上，只有我们5个人，难道是义父，是我，还是珠儿自己呢？如果我对你说我是被冤枉、被人栽赃的，你信不信？事实都摆在眼前了，你叫我怎么相信你呀？哎呀，事实什么事实啊？珠儿死了，芷若也受伤了，我们所有的人全部中了你的绝门10香软筋散之毒。倚天剑和屠龙刀还有你都不见了，这一切的一切，你叫我怎么相信你？我如果身上有倚天剑跟屠龙刀，我早就在丐帮大会把那些人杀个精光了。最多的是，你还派了水师到灵蛇岛上来杀我们。等等，我是派过水师，不过我是派他们去接你们的。你不要马后炮假惺惺的。哎呀，扎牙洞，我很清楚你的心思。你觊觎我义父的屠龙刀，你嫉妒我跟表妹结为夫妇，才下此毒手。现在我说什么你都不相信了，对不对？没错。赵明，最好你立刻在我眼前消失，否则我怎么样？杀了我？我告诉你，张无忌，你今天没有杀我，就不会再有第2次机会。我要为自己说句话，不管你信不信，我没有下毒，我又没有杀珠儿，我更没有夺屠龙刀，我自己也中了10香软筋散，我的倚天剑也不见了。至于我怎么回到中原的，我自己一点记忆都没有。我的清白不容许你这样污蔑，我会找出证据证明我的清白。我本来有一肚子的话，一肚子的委屈要跟你倾吐，现在说什么也没用了。不必说了，是不必再说了。我曾经立誓为表妹报仇，今日算我懦弱下不了手，来日最好不要再撞在我的手里。你干嘛跟着我？你要去哪里？关你什么事？我刚刚说过了，我要证明我的清白，我要你带我去见谢狮王，还有周芷若。我义父下手不容情，你却不是送死吗？你还是关心我吗？谢狮王他心狠手辣，如果他杀了我，正好替你报了杀妹之仇的心愿，不是吗？反正我要你带我去他们俩那边，我有话要问他们。你有什么要问？到了你自然会知道的。好，这是你自己要去的。如果义父下了毒手，我会袖手旁观。不用
用你为我担心。为你担心？我才不会为你担心呢。走吧。到了。赵姑娘，我答应过你，要给你做3件事情。第1件事情，你要看屠龙宝刀，我已经办到了。那你还有2件事情没有做。你现在见我义父，你是非死不可。还是等3件事情办完之后再见我义父也不迟啊。怎么，我说话你听不懂吗？你心里其实舍不得我。我没有。那你为什么找尽各种不杀我的理由？就算我不忍心，那又怎么样？我很喜欢啊。我一直搞不清楚你是不是对我真心，现在我可清楚了。赵姑娘，就算我求你，你走吧。我一定要见到谢师王。这么多日子以来，你应该很清楚我的个性。我说过的话，我一定要做到。朱元璋感谢教主救命之恩，感谢郡主相助之情。你不用谢我，我无意帮你，我是替你们教主出面而已。啊，郡主一伸援手，朱元璋还是感恩在心。你这个人真是八面玲珑啊！啊，多谢郡主夸奖。今天丐帮吃了大亏，一定会报复，未免反元大计，节外生枝。朱坛主，我们撤了分坛，另觅他处。属下谨遵教主口谕。张大教主，可以去见你的义父了吧？狮王，教主，义父，义父，芷若，芷若，属下去看看。谢师王不在，屋里好像经过一番打斗。禀教主，朱姑娘不在房内。你们有没有发现什么人闯入分坛？没有啊，奇怪，连打斗声都没听到。走，四处看看，仔细检查任何可疑的蛛丝马迹。走。好。正明，干嘛？你干嘛用这种眼神看我？一直跟着你，如影随形的玄冥二老呢？你以为是我干的？我义父虽然双眼以下，可他武功之高，当时武林少有敌手。如果不是玄冥二老2个人联手，怎么可能不惊动我的属下，就绑走了我的义父和芷若呢？难怪你一直缠着要见我义父，原来你早知道他不见了，对不对？被我说破了，无言以对了，是不是？你说呀！你把他们带到哪儿去了？没错，是我干的，是我一早派人杀死你的义父，还有周芷若。你想怎么样？好，原来你早就设了局，把他们都害死了。赵明，你好狠毒的心呐！你这个糊涂蛋！我跟你说气话，你也相信啊？张无忌，我告诉你，这世上没有亲眼目睹的事情，你不要妄加猜测嘛！你说话常常是是非非，我没办法相信你。皇天在上，我明明科目儿当天立誓，我如果有抢刀杀人，或是派人杀了周芷若和谢逊，我打入18层地狱，我不得好死，永世不得长生。我都立下毒誓，你还要我怎么样？玄冥二老呢？说呀！
张无忌，你知不知道我为了你，我已经死过一次了？你知不知道我为了你，我差一点家破人亡？你知不知道我为了你，我哥哥都已经死了？你知不知道我为了你，我成了家族的千古罪人？你知不知道我为了你？齐王爷逼我嫁给他的儿子，我不愿意，因为我喜欢的人是你。我逃婚，我背叛了这个家，我害死了我爹，我害死了我哥，我害死了我的家人。我有一肚子的苦水，我没有地方吐，没有地方可以说。我以为到你面前可以得到一丝丝的安慰，可结果呢？我恨你，你这样对我，我恨你，我讨厌你，我恨你，我讨厌你。我为什么要生在蒙古帝王之家？我为什么要爱上我的死对头？我宁可永远没活在这个世上，我宁可不要活在这个世上，你知道吗？快不要说了。你对我怎么想，我不管你把我看成什么样的人，我告诉你，我赵敏对自己做的一切事情绝不后悔。师傅，师傅，这位姑娘是谁呀？峨眉派新任掌门周芷若。她就是周芷若，真是个美人胚子，难怪宋青书为她痴迷。满头金发，她一定是金毛狮王谢逊。哎，师傅，你怎么抓住他们的？对了，张无忌现身丐帮大会，还有汝阳王的女儿。我要你去办一件事。师父，请吩咐。你在这里候着。是，道爷。说的一点都没错。哎，你找什么人？大师兄。宋大侠。你说我齐师弟要你带什么话？是的，那位爷让我带上8个字：门户有变，急需清理。门户有变，急需清理。我齐师弟还说什么话没有？没了，就这8个字。他当时正在追一个年轻的小伙子。追个年轻的小伙子？长得什么样子？我只看到他的背影。那我莫七弟呢？就一直再没见到他人了。大师哥，我看我们还是去趟天津吧。好吧，待我禀明师傅后，咱们就出发。好。门户有变，急需清理。不知道齐师弟说的是谁呢？
酒给我。哼，大白天喝酒，喝，整天喝，要醉死啊！醉死最好，省得我一直受到良心的煎熬。哼，人又不是你杀的，要说良心不安的，应该是我。我对不起你，齐师叔。要不是因为我，齐师叔怎么也不会死。你要做什么？我是天下的罪人，这几天只要我一合上眼，就看见莫七叔来向我索命。他冤魂不散，缠上我了。与其活着痛苦，倒不如一死向莫七叔谢罪。你难道不为周芷若想想？芷若，你说要帮我找到他，却是陷害我。陈友谅，你的话我再也不会相信了。看看这是什么？峨眉派的掌门信物铁指环。宋青说：“看清楚点儿，看看这是真的还是假的。”陈大哥，这铁指环你从何处得来的？芷若呢？芷若他人呢？想见他是不是？陈大哥，